方红，是一首曾经唱响中国大地，响彻太空，影响了几代人，被誉为中国的第二国歌。这首歌曲来自于陕北流传千年的传统民歌，它的作者是一名普普通通的陕北农民李永元。是有盼望，落儿扎扎在过云头上，欢欢喜喜才好心肠。哎呀呀呀，欢欢喜喜才好心肠。穷的有手没有手，穿的破烂老羊皮，吃的野菜和草根，住的烂窑和窟窿，风吹雨打难藏身，不扫院院点灯，端起饭碗照影影，躺在炕上望星星，抱着膀子等天明。铺门铺来盖门盖，当炕两条毛口袋，又顶铺来又顶盖，皮袄都下离不开，沙子鸟起墙头晒。永元，你大不行了啊！你说说咋不行了？白石头走的来吗？拉拉，有缘，你咋才来？我等你半天了。悄悄的，别叫人家听见。来，亲上一口。撕开吧，真麻烦着。我给你念上一个叫《探家》的曲子，说黄悄悄，空草草，我打我妈不给我娶老婆，娶了个老婆是二不漏，还不顶我打光棍。不是你打你妈不给你娶老婆，是你们家穷的娶不起。哎，跟你说吧，咱两个的事怕成不了。谁说的？今儿你们家派媒人可我们家提亲了，我大不同意。为什么？
不是嫌你们家太穷？祖祖三代来过海，穷的用什么手？哎呀，我妈可个妈妈！不过我爸说了啊，说只要你们家有地有牛羊，他就答应了。你咋晓得？我也跟我爸说了，这辈子呀，我除了你，我谁也不嫁。我非要活出个样样来，叫他们看看不行。到时候我一定把腿大叫，把你引进门。真的？真的。好，你等着。妈哟，的。双愁家，花都卷卷双愁家，花海呀，谁也不能买了香。哎，不要结了，不要结了！你看这土干成什么？种的干，种种不的，哥们种也是白种。哎呀，那咋办嘛？今年又得下大年成了。哎，那他拉着牛回，他不回还上山上做甚了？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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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，这，哎，这，走。啊，老掌柜，我们回来了、哎、啊！咱把牲口给他拴好啊，赶回各的家。哎，咋家啊？天旱的种不成庄稼，暂时不顾长工了。哎，哎，你不用我们了，那你把以前的账该给我们结了吗？哦，哦，你连一棵苗苗也没了，种出来还想要工钱？苗苗一天长不出来，怪老天，怪我们了。照你这么说的话噻，我们这几个都白干了。我雇你们是来为种地的，你们种不出来庄稼，当然就没关系嘛。咋的？你还不服气？哎，有人，你看你不给咱钱了，你看给人家咋了？你讲不讲理？理？这就是我的理。你咋？你不给我工钱，我就不给你牛。对。哦、走。走。姓李的，不、哦，你敢抢我的牛？你给我回来，我去告你。
们说这光景，这咋过呀嘛？哎，没有别的办法了，只有揽过客了。要走，他们就早点起身，一块儿把牛卖了，一人分上点钱，留给家里，咱就起身。对，咱明儿就起身。嗯，好，起身。婶子，婶子有约个人来过个嘞？啥些太约客了？你们两个咋没见面？这个哈怂！走快些，要是找见老婆了。走走走走走走。哎呀，就是他，就我手里打，我手里打。哎，这小子，哎呀，为什么抓哥？你荆州闹事，抢劫财物，积攒粮草，走。坐下，在这不高。你是？我姓高，你就叫我老高。哎，老高，你犯的是什么罪？跟着谢子长闹红的顾才打的要犯。那可是死罪呀、啊！那是的，明天就要到榆岭受审了，这是路过这里了。这你犯的是什么法？都是那个老掌柜那个老王八蛋害的，给他干了快半年的活了，一分工钱也不给，还抓人，这还叫不叫让人活了吗？受苦人要活。就得团结起来，跟他们斗。斗了，那斗就抓起来了，这斗还能了得？单打独斗那肯定是不行的嘛，一定要把所有的穷人都组织起来，拧成一股劲儿，
跟他们斗，他们就非夸台不可。就和你们共产党一样。哎，是了嘛。猴子，我就跟你唱上两句。好。正月里来四新年，陕北出了个刘子丹，刘子丹来是清官，他带上队伍上红山，一心要共产。咋样？你说哪一个？除了共产党的要犯，还能有哪一个了？下午又抓来一个懒工汉，也关在里边。共产党的要犯，一定要逮着关押。再没有耗子了，那就把那个懒工汉放了，刘汉还要咱们管饭了。是，走。如今啊，红军的势力可大了，全陕北都在闹红了。只要打倒军阀，推翻军阀政府，这天下就是咱们受苦人的天下了。俺有了自己的土地，再有上一群羊，俺就先和辣辣结了婚。辣辣是个谁呢？我的小好的。行啊，你小子你。那个懒工的，收拾下东西，往出走。去哪？放你回家，你个笨蛋！快把你的草包脱下来！快！哎哎，你这是干什么的啊？你挺硬吧？赶快走！哎，那不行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让你替我送死吧？你是干大事的人，老百姓还指望着你呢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快，我走了你咋办？快快快！不行不行，我一个懒工汉，他们不会把我怎么样。王队长，快走！什么也不知道了。哎，老子把你让跑了，赶紧追！我的铺盖呢？还我铺盖！收了七袋谷子，妈妈，永元，你咋来了？我来找你答。你找我答做甚了？说咱们的婚事。看，我现在已经有了30亩土地和一群羊，我要娶你。真的？看，我给你买的绳。咦，好看了。好看了，你给戴上。你给我戴上。好看吧？可劲了。
哥，小弟，咋了？县委书记来参加你两个徒弟来了。县委书记？哦，到您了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坐坐坐坐，大家坐，该吃的吃，该喝的喝。老高，嘿，有缘，还认识吧？嘿，咋不认识？你可是我救命的大能人了。今天是你结婚了？我结婚了。这就是拉拉。高书记，来，喝喜酒。既然赶上了，就喝上我们的一杯喜酒。那当然要喝了嘛！啊，乡亲们，咱们受苦人终于翻身做主人了，过上好日子了。来，干一杯。急死了！我想起几年前的一个晚上，我和你在你妈枣树林里，你给我唱的一段，你还记得吗？记着了吗？妈有灯吗？妈有灯亮又明，花灯家家刷愁家，花灯家家刷愁家，花黑呀，水也把能没了心。花灯姐姐那烧愁家，茶儿谁也不能没了心，没了心。这是我娘娘给我唱的，我们可爱听。今儿我去城里，有一个说书的给八六九表演节目，用的也是谭家这个调，怪有意思。七杯麻瓜要敲，三哥哥吃的是八路军的料，有心回家看姑娘，户还要大日本顾不上。有心回家看姑娘，户还要大日本顾不上。啊，有心回家看姑娘花儿黑呀，大日本我顾不上。好听了，这个字可好听了。想想我一个受苦人，是三代的懒滚海。如今有了地，有了羊，有了婆姨，多亏了毛主席、共产党，我一定要好好唱一唱毛主席。今儿我在县城看见那个曲家庄那个秧歌队进城演出的嘞，哎呀，人家那个山头唱的好。好比那一扎就到，到达那曲家死了又复明。哎呀，找到那曲家死了又复明。毛主席好比一盏灯，照得他全家是亮又明。这个比喻很鲜明。我还不恰当。
你把帽子盖到灯上，腰里一下黑洞洞，一盏灯只能照亮一颗窑洞，可毛主席共产党照亮的是他陕甘宁边区啊。再说灯一闪就灭，不好不好。人家别的不行，咱你敢给他别了吗？你敢是他远近有名的好歌手，你给他好好别别。我一定好好别说好歌，把咱老百姓的心情唱出来。你咋不睡嘞？你咋起这么早？我收些菜去城里卖了，赶早菜新鲜好卖，你先睡着。那你慢些啊。这是1942年冬天的早晨，火红的太阳从河东汹涌的群山之巅升起，雄山大川，气壮山河。太阳驱散了阴冷的晨雾，晒得人脊背热烘烘的。这里的太阳似乎比哪里的都暖和。东方红，东方红，太阳升，是人民的大救星。
长虹是一首曾经唱响中国大地，响彻太空，影响了几代人，被誉为中国的第二国歌。大就行这首歌曲来自于陕北流传千年的传统民歌，它的作者是一名普普通通的陕北农民李永元。是一盘落落儿站在在过云头上，欢欢喜喜才好心肠。哎呀呀呀，欢欢喜喜才好心肠。农民穷，